叔叔。今天有一点感冒，所以讲话速度可能会比较慢一点。不过我还是会努力拍，然后用剪接的方式让讲话比较顺一点。好，既然有点感冒的话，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。今天的主题是二胡的音效，听起来像这样。什么东西？首先练习第一点，把你的舌头的背面抵住你嘴巴上半部的空间，然后它会呈现一个这样子的形状，就是你的舌头这样子弯，这是你舌头的背面，这个背面就会抵在你的口腔的空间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讲话就会有这个奇怪的感觉，没办法讲话。抵住它之后，你就念一个肚子饿的饿。那其实到这里已经80%像了，所以你就只要把这个字念清楚就好了。再来就是你想象你的声音放在一个比较上面的位置，听起来比较亮一点，因为二胡声音是蛮亮。如果有天你朋友在弹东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直接帮他伴奏哦。这首我有听过我帮你伴奏一下。好啊。以上就是今天的音效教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，以及不要忘记按右下角的小铃铛。那今天就这样了，拜。